魏老师、林老师、黄主任，虽然我是陈堂黄主任，可能一般的话，我们跟他还有卓林卓老师、卓师姐，我们是很好的，好像是一个同一个家庭，一个礼拜大概要在一起三四天，比亲兄弟还要好。那我接触长生学是大概有十多年，不过要说真正有深入的话，应该是在这个十年内。可是我没有想到说，这个长生学在上个月对我来说是我一个人生的转捩点。在九月份，我老公他在那个哮喘开刀，因为他这边肿起来，所以有开刀的话，那个医生有跟我说，他开下去他不敢开，因为他有一个淋巴是扒在这个静脉上面，那静脉上面的话，这个东西不能开刀，开刀下去可能很危险，所以九月下旬我们就上台北到台大，那台大检查的时候也跟我说一样，跟那个秀长说一样的话，那当下我们就安排在台大里面检查，检查完以后就直接在那边做，他跟我说就是化疗、电疗，还有一个就是标靶。那我们就先做了两次大化疗，所谓大化疗就是，要三天的化疗，还有前一天要做一次的那个标靶。那连续做了两次，到十月底就要做电疗。那电疗的话，我们是他有安排病房给我们。那个时候我有请问过那个医生，我说你我们上台北的话怎么办？因为虽然我是会长生学，可是可能的话我希望有人帮忙。那他跟我说你可以到那个他帮我查一下资料，他跟我说你可以到台北的哪一个调整站。那我们夫妻两个有去看过，对我们来说有一点远，因为要转的，要转捷运，想转了一次，一共要七个站。后来我想一想，那还是我自己来做好了。那前面他的那个电疗共要做33次，我算起来的话要一个半月，因为礼拜六、礼拜天休息，这中间我都会帮他做。还有礼拜六、礼拜天我们会请假回来，因为健保床是不能晚上没有回去睡觉。那回来我还是会到那个丽英他们家里去，他们两个夫妻也会帮他调整。那在那边我也会帮他调整。那有一次，礼拜一我们都是要到那个化疗那个放射科看医生。那放射医师跟我说，他有做电疗，为什么他的脸都没有红红的，也没有肿，而且状况很好，看起来很光滑。他说以后有可能会，其实这个状况之前就有了，只是每天他去做化疗回来的时候，我都有帮他做，因为在脸上嘛，你的手又不能放下去，就是能够来补秋红，我就隔空，然后我会帮他顺完，然后再做，顺完再做，再来就是他睡觉的时候，我也会帮他做，再来有一点就是。晚上他的药吃完的时候，那段时间护士不会来打扰，我就会帮他做，全身的都会做，然后做了一个多小时。这个中间说算还好，可是最后的8次会很难熬，因为照说他照在这个地方，他的喉咙整个都破掉，都是鲜红色的，口腔也都破掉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的。那医生跟护士他们都建议说，你应该插鼻胃管，这样对你来说会比较好一点。可是我先生他就听了那个患者旁边人跟他说插鼻胃管很辛苦，叫他不要插。可是到后来那个8次真的是太辛苦了，他连那个喝一口水，喝一口牛奶都没有办法下去。我看他很痛苦，我跟他说好像是最后的4、5次，我就跟他说，你让他插好不好？你这样子的话，对你没有好处了，因为你这样水也没有办法喝，牛奶喝不下去，你的营养是不够的。那好，他同意。
那一天插下去，可是已经太慢了，因为他没有喝水，没有喝牛奶，整个养分也不够，水分也不够，他的免疫系统下降了。再来就是他的白血球降了，礼拜天就是每个礼拜他都会抽血，可是那一次礼拜三他抽血，他的白血球剩下500，那白血球没有，起先是2000多，再来就降到500，500的话，那一天他就发烧了，那完了，我心里想说，你的白血球这么低，然后你现在插鼻胃管已经来不及了，我心里很慌。那个时候我儿子有传一个 LINE 给我，妈，你不可以痛哭，可是我怎么办？我不痛哭吗？我要站在他面前哭吗？没有办法。那个时候他是用什么来控制他的痛？就是吗啡。可是那吗啡没有办法止痛，那怎么办？他吗啡吃下去，整个人都是昏沉沉的。所以最后那个是5天要做电疗的时候，他人都是昏沉沉的，不知道做什么。连最后第四次我跟他去的时候，跟他去做电疗，只好推着那个轮椅进去，要不然是没有办法的。最后第三次，那一次我就坚持说不行，你不可以做。那一次是礼拜四，因为你每天都发烧的话，你这个电疗做下去对他是非常危险。那个礼拜天他的验血出来，他的白血球是降到450，照说还有3次的电疗要做。那我想说不行，我礼拜一我就直接去跟他的化疗师，因为他有门诊，我就跟化疗师说，我能不能延几天再做？因为他一直发烧，我觉得这个情况不对。那化疗师跟我说，你最好考虑一下，因为你这个不能停太久，你就是1个礼拜以内一定要做完。那我真的是很慌，礼拜天也很挣扎。我一直想说，我要不要打个电话给丽英，因为她常常关心她，问我说她现在怎样。你要拜托她吃，可是问题她吃不下去。那我怎么办呢？我礼拜一，我想说离这么远，我怎么办？我真的打电话给丽英了。那他们两个夫妻很好，我那天早上打电话给他们，他12点就坐高铁到那个台大。然后又联络我们台北的调整站，有一位师兄来帮忙。从他们去的那一天开始，他没有发烧，而且在这中间呢，他们还没有去的之前呢，他的肚子尤其是大肠整个是停顿，都没有蠕动，包括他的眼睛是黄色的，那代表他的肝脏也出问题，他整个内脏都停了，不动了。那我怎么办？那还好，那一天丽英他们夫妻赶到，还有感谢我们台北调整站的师兄，他们很帮忙。这期间每天都有2位师兄去帮忙，甚至有人打电话问说有没有人去帮你做，我说有，谢谢你们。那从那一天礼拜一他们去的那一天，应该是12月14号，从那一天开始他都没有发烧。然后隔天15号，因为我们原定14号是要电疗都要做完的，可是那14号也没去做，他前面已经有3次都没有做了。14号他们夫妻赶去，那15号他人整个人精神就好很多。那15号我就用着轮椅又推他去做电疗，把后面的3次电疗做完。然后每天我们台北调整站都有2位师兄他们去帮忙，连续做了8天。那应该算是礼拜三在做抽血的话，他的血液白血球是剩在700多了。再来就是礼拜天再抽，剩了2000多。然后我们24号就出院。这期间呢，我要感谢我们台北调整站。再来呢，黄主任跟丽英他们算是比兄弟还要好。出院的时候医生有说，你们这个不可以到公共场所，我
所以我没有办法带他去跳绳赛。还好我们有一个大家庭，就是我们和美狮子会有一群同好，就是受我们黄主任的影响，我们都有学长绳学，每天都有人轮流去帮我们做，到现在为止很多人不相信他才出院一个多月，他的精神好很多，脸色都变好了。在这里我要谢谢长绳学，那谢谢魏老师、林老师，你们创办这个长绳学救了我的先生，谢谢。